很多朋友们都说羊角焊不好干，因为羊角焊呢，这个铁水容易下坠。那如果说你干羊角焊，再遇到12的焊条，那这个铁水呢更容易下坠，因为12呢铁水本身就稀，它铁水呢更容易往下流。那如果说12的羊角焊呢，我给大家第一个推荐从右向左推着焊的方法，这是一个要点。还有一个呢，羊角焊咱们不能一次性焊太厚。如果说我干羊角焊，我会选择2遍焊接。第一遍呢走直线或进而推一，大点电流，把这个2个钢板中间的夹角呢先给它盖住，这样呢它中间没有这么深。第一遍焊完以后啊，咱们第2遍也是推着焊，焊条角度呢向右倾斜个10度左右。那在焊接时啊，采用斜锯齿形手法，低点在前，高点在后啊，要摆块压密，上车多停，下车少停啊，斜锯齿。那咱们接下来给大家演示一下盖面焊。这是羊角焊42的焊物成型。